The program you are watching now is Taiwan Fishing. Please like and share. Thank you.是有怪物了，尖缩了，尖缩了。是爱接线，声会可以，可以爽，超爽，超用，可以讲起。珍珠钩钓法了，黄鲫鱼，哇，越来越大了。什么啦？快怪鸡死哦！怪鸡死，这讲要钓活鱼啊，讲要表演啦，我甲看卖啊，哦，到底真诶啊假？即讲今天了，敢唔天了？咱们有那秘密武器哦，有那手那秘密武器啊！有那手那啊！我们钓活鱼啊，到底真诶假？哦，我们继续给他看下去啊！不行，嗯，好料的，好料的啊，好料的。所以要钓活米啊啦，活米啊！这鱼你无看，这空一袋，空一袋呢。哦，我钓鱼，我钓这七条鱼塘啊，哎，那些白条鱼塘看哦，钓几条鱼啊，我钓。好，开始表演啦！开始表演啦！你塞啦你！塞！哦哦哦，真的呢，真的呢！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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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多钓，有技巧的嘞！哎，有技巧的，有技巧的。我叫一下，搁你叫啊！结果是这位选手要得分了啦，有没有？哦，两只。比
都开始臭味，屁够有看，我讲。好来啊来啊来来，等等。怎么开始屁够有看？哦呀，原来是这个选手得分的啦！哦，这两位选手，看谁，比较厉害来？真的呢哦，不是假的呢。臭屁是要有本钱的呢。啊，我就换位。好嘞，来。啊，有就是。臭屁是要有本钱的了，一个不敢秀气啊！你看看了，你看看了，人家得分了啦，得分了啦，嘿，还是老师傅厉害了，得分了。你们两个不要管。这两个老师傅最厉害的了。要得分了，我来塞回家，你丢你无看。等。哦。好，什么？哦，等。哦。钓鱼，三分两档。这个一次就变成第一名了。一次中两条。三档两档。哇，厉害！第一名跟第二名相差两尾。这两位钓鱼高手厉害哦，一个第一名，一个第二名。感谢您的收看，再续下一集台湾钓鱼乐。